边好像看不太清楚。母亲年轻的时候，一把青丝梳，一条又粗又长的辫子，白条盘成一个螺丝似的尖髻儿，高高的翘起在后脑，晚上就放下来挂在背后。我睡觉时挨着母亲的肩膀，手指头绕着她的长发烧玩儿，双妹牌生发油的香气混合着油垢味，直熏我的鼻子，有点儿难闻，却有一分母亲陪着我的安全感，我就呼呼的睡着了。